TVBS 健康生活 Tips 帮你从日常大小事一起来顾健康。首先要带您看到，我们是要力拼把胃癌从国人的十大癌症中除名，所以明年也会首度纳入胃癌的幽门螺旋杆菌的筛检。根据自由时报的报道，除了胃癌相关的筛检之外，其实这一回也扩大了像是乳癌、大肠癌、子宫颈癌还有肺癌等公费筛检的对象，期望可以提升这个早期癌症的发生率，来降低医疗费用，而且来提高存活率。其实台湾消化系医学会的秘书长刘志明也说了，其实我们只要呢筛检10000人，平均可以减少60个胃癌的个案，所以这让我们有望把胃癌从十大癌症中给除名。专家也强调，其实这早期诊断和有效的治疗是提升癌症存活率的关键，而且建议我们应该要再更进一步的放宽筛检的年龄，以便于更早来发现潜在的风险。接下来带您看到这个女性会使用的生理用品里面怎么会藏有毒呢？其实呢，根据中时的报道，美国有线的电视新闻网，也就是 CNN 报道的一项试验研究中，就发现女性呢在生育期间使用呢，其实大约有10000个卫生棉条、卫生棉或者是护垫等月经用品当中，里头可能会含有砷、铅等重金属，还有其他有毒化学物质。而这些有毒物质其实呢，就会跟慢性疾病、还有生殖以及发育问题都有潜在的关联，也对女性的健康造成非常严重的威胁。接下来带您看到，很多人要小心不要成为这个隐形肥胖，也就是泡芙人。根据 ET Today 的报道，其实营养师高敏敏就说，这不当的饮食跟压力荷尔蒙是导致隐形肥胖的两大主要原因，而且提供6个饮食还有生活的改善秘诀，其中呢就包含我们应该要多喝水，然后注意进食的顺序，维持三餐正常，适量的摄取所谓的好油脂，另外也要少吃高油高糖食物，以及充足的睡眠。同时也强调，其实纾解压力同样也是非常重要，所以建议我们要找出压力的来源，练习改善压力源，还有维持运动的习惯，这些都可以来有效的预防隐形肥胖。除了要改善隐形肥胖之外，很多人更想要改善的应该就是睡眠的问题了。营养师也透露有4大的好眠习惯。根据 ET Today 的报道，其实黄品轩就分享了改善睡眠品质的方法，其中当然就包含了我们要规律运动，然后从事户外的活动，避免睡前吃太饱和摄取太饱，另外呢也要呢避免来摄取咖啡因或者是酒精。而除了这些行为之外，也有6种食物其实是助眠的食物，像是坚果啊、香蕉、奇异果、富含脂肪的鱼类、全谷类还有热牛奶，这些都是不错的选择。营养师就建议大家最好可以在日常生活中实践这些方法，来维持良好的生活饮食习惯，来改善睡眠的问题。最后带您看到，很多爱美女性当然都会敷脸，但是要提醒您，因为其实有高达1半的人这个敷脸的方式都错了，甚至踩到所谓的 NG 地雷。根据 ET Today 的报道，台湾人敷面膜的习惯其实非常普遍，但是如果使用不当，就有可能对肌肤造成了负面影响。过去呢，包含我们比较常犯的错误，像是敷面膜的时间太长，或是敷完不做后续的保养，甚至过于频繁使用也不行，因为敷前没有做好清洁皮肤，以及忽视过敏反应，这一些都是5大常见的错误地雷。所以专家也建议了，我们面膜其实只要敷15到20分钟就可以了，而且每周使用2到3次。也建议这个敷面膜之前一定要彻底清洁，而且要注意这个过敏的测试，以免呢这个出现所谓的肌肤问题。提醒，只有正确的使用面膜，才能真正改善肤质。以上就是为您提供最新的健康议题，将镜头交还给卓安琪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